各位家人大家好。好。我是从台南永康过来的，然后我是二王军用品，12的2，国王的王，二王这个是当地的地名。然后我们这间店其实有快超过30年的历史了，我算是第2代经营。然后之前我是当过3年半的军官，中尉退伍，退伍之后就来开这个军用品社。然后其实很多人都以为军用品这个生意都很稳定，但是刚好由我来接手，大概5年就有个变动。然后从以前的40万大军，现在大概剩下20万大军，所以我的市场也萎缩了一半了。那时候从民国94年的时候，我就开始由普通的军用品转型到军警、保全，还有个人防身这方面，这是在实体店面的转型。然后94年是这样转型嘛，96年那时候是因观众要求，为什么？因为很多客户来我店里面说，你东西那么多，很多人要给你买，特地要从高雄、从台中跑来给你买，不方便。他们希望说你可以把你的东西抛到网络上去，然后他们看得到你的东西，就可以直接给你订购。不然东西没有看到，电话当中要沟通也不好沟通。然后因为这样观众的要求，我才慢慢把这个商品这样拖到上面去。目前我的商品大概在网络上已经有4000多种产品了，然后这个铺的话，就是一个礼拜大概铺个20种，一个月你看一个月铺个80种，1年就有100多种，至少100多种这样铺上去嘛，慢慢铺，总算铺了4年，至少铺了4000多种，然后我自己是找朋友有没有？就是说业余的，然后一个礼拜来我这边2天晚上，然后我把东西丢给他，他负责拍文案，我写给他，他负责打上去，这样2个人这样合作。所以其实做网络业务，从96年开始，我是这样一步一脚印，自己亲手操刀一步步做过来。然后之后在大概98年的时候，就有认识翁经理他们的，可是知道翁经理也跟他们开始进入到Google这个。慢慢认识 Google， 然后到了民国大概101年的时候，我才说，找大概100年的年底的时候，我才找这个翁经理有没有那个辅导这个网络行销？为什么？你看我从96年摸索到100年底，摸索了快4年，发觉说我花了很多时间，甚至买书来看，然后也请教了一些网络行销公司，自己这样东凑西凑，凑起来就是说还是真的不太够，因为看到人家在网络上我卖那么多，卖得那么好，我自己觉得说奇怪，我自己的网络这样卖，其实卖的也不多，可是我产品那么多，然后自己就想说再去找翁经理来了解一下，然后经过他这样1年多下来的这样辅导，就完全不一样了。以前这么说好了，以前我们这个做军警用品在网络上有在做的，全台湾大概5、6家，门槛本来就不高。为什么？一般的军用品，它只有卖陆军的，在座各位大哥都知道，一般军用品不是只有卖陆军，就是卖空军，然后左营那边是专门卖海军。一个军用品要把陆海空全部齐全，本来就不容易了，然后又要愿意把这些商品拖到网络上。又是一个门槛，然后，所以目前在网络上有做军警用品的这个区块的网络商店大概有5家而已。然后我在去年这样1年辅导下来之后，我就自己去体会到一个新的，就是说把军用品做成一套一套的套装，去铺上去，那等于说把一个网络上的门槛一直提高到至少到脖子上面来了，以后人家要进来。不容易进来，就是说以后我们同行要进来做军用品的这个网络购物的话，它的门槛会越来越高，这是我目前的最大的心得。当然，这个是我以前完全没有去想到的。再来第2点的原因就是说，我们会发觉说有很多网络我目前来讲大概有5个网络购物，自己的官网1个，然后我的露天拍卖也有。PC Home 有2个平台，然后还有飞翔肉头，
然后再来我们的5%购物网。为什么要有那么多的？单购物网站就有5个哦，那部落格的话也至少有4个。为什么？这个就是把我这个军用品的触角延伸到每个客户群去。因为有很多人，因为我发觉说我自己在购物网站接触的客户群，每个人买的东西都不一样，但网络上买的跟实体店面买的就有1半以上不一样的。比如说，这个东西我的店面卖的很少，可是网络却是卖的很好，很奇怪啊！网络上卖的很好，店面卖的很好的，网络上不一定卖的很好。那无形当中我就可以去增加我的营业范围跟营业的销售种类了。然后每个购物网站有没有的客户群也不一样，这个当然你自己要去做购物网站之后，你才知道说你接触的客户群是什么不一样的。因为我从做购物网站到现在，你看从96年到现在已经几年了，7年了，所以说这个就是我自己的一个心路历程。为什么我愿意一直去开购物网站的原因就是这样。然后再来的话像部落格的部分刚好翁经理有开这个部落格。其实部落格也是我自己本身以前做购物网站，我只会用购物网站而已，我不会去做部落格。然后现在我会学会的原因是因为，其实你部落格是替你在打一个名声。很多人他在搜寻的时候，他对你的东西对你的这个军用品还不熟悉的时候，他要先去你的部落格去参考。所以你看我们的部落格每个礼拜甚至都有在拖东西上去更新。再来还有一点我自己的感想，我 PC Home 有2个购物平台，一个叫做2王军用品，一个叫做台湾军用品。那为什么？因为等于说让国外的海外的一些喜欢台湾军用品的人，他们只要在台湾的网站打台湾军用品，那自然就会跑到我这边来的。这些我讲的这些感想，就是说我从原本自己去摸索网络行销，到有请翁经理来这样辅导我，自己的感觉就是说，有时候靠自己去摸索、去看书、去请教朋友，都是一点一滴的，慢慢的去拼凑出来，甚至到最后自己说，请人家来辅导我们，那时候的感觉，是完全不一样的。有人在教，真正学的比较完整，省掉自己很多摸索的时间，然后也欢迎各位那个可以上我的部落格、上我的网站，去参考一下。其实这个翁经理为什么会去推荐我说让大家知道说我们2王军用品这个网站，也是因为我的购物网站做了有好几个，部落格也好几个，这个都是我辛辛苦苦去做出来的东西，去接受这样的辅导去做出来。为什么我愿意去做出这些东西出来？那这个就是去跟各位去推荐的时候，你们去上去看，就大概知道什么原因。当然，不一样的行业有不一样的做法，我只是根据我自己的这个行业来做这样的方式而已。谢谢各位。